林玉芳，中评社张嘉文社，中评社台北5月15日电记者。张嘉文，蔡英文政府施政即将满2周年，国民党智库国家政策研究基金会今天召开蔡英文执政2周年检讨难堪的国安成绩单记者会。国民党前立委林玉芳在会中表示，蔡英文之前说在不设前提下当然愿意和对岸领导人见面，但蔡不接受九二共识，就是自己先预设了立场，也改变了现状。自己预设立场，然后要对方不预设立场，这很糟糕。林玉芳还说，中华民国宪法是一中宪法，蔡英文是在宪法之下当选总统，和九二共识并无相冲突。而这么简单可以脱困的说法，蔡不愿意讲，只能解释真正原因，蔡就是支持台独，要消灭中华民国，想要以台独共和国取代。今天的记者会是由国政基金会外交及国防组召集人林玉芳主持，邀请前台湾驻美代表沈履循、前国安会咨询委员邱坤权、国民党立委曾明宗和国政基金会外交及国防组顾问张静等人与会。会中主要针对蔡政府执政2年，让两岸对立情势持续升高，国际空间日益紧缩，募兵状况不理想，空言国防工业以及因新南向政策成效不彰等议题讨论。林玉芳在会中表示，蔡英文政府对大国怀抱着不切实际的梦想，尤其是美日，想说可以在里面拿到好处。美方提出印太战略，我们就成立印太小组，重的投机心理非常浓厚。林玉芳也出示证据证明蔡政府媚日行为，台湾委员绳钓协会去函渔业署，希望回答冲之鸟礁12海里外可否前往捕鱼作业，但渔业署竟回复冲之鸟海域为争议海域，渔船进入作业要提高警觉，并未回复可以提供相关保护作为，要渔民自求多福。林玉芳痛批，过去马英九时代会派海巡署的船去护渔，必要时还要派拉法叶舰去，现在渔民得到这样的回答，简直是懦弱无能相怨的民进党政府，也显示蔡政府对大国充满不切实际的幻想。林玉芳也说，蔡政府低估了两岸关系对外交的冲击。行政院长赖清德过去一再讲他是台独工作者，而民进党不接受九二共识，就是支持台独，现在搞得我们无法参加 WHA， 国际民航组织也进不去，邦交国锐减。蔡英文执政2年就断交了3个国家，之前的过境外交也受挫，新南向国家不愿意配合等等，都可看出我们的国际空间受到紧缩。渔业署函，中评社张嘉文社，国政基金会召开蔡英文执政2周年检讨难堪的国安成绩单记者会，中评社张嘉文。